印尼的加里曼丹近日发生森林大火，在火灾过后，除了造成附近居民的困扰和严重的雾霾现象以外，网络上竟然还出现了一条巨蟒被烧成焦尸的惊人照片，引起网友们一阵热议。根据外媒报道，近日印尼多处森林发生大火，造成严重灾害，而位于加里曼丹的火灾地点中，人们发现了一条体型约为原木大小的巨型蟒蛇的焦尸。这个令人震惊的画面在网络上流传，尽管这张照片的真实性尚未被确认，但当地的动物保护基金会在IG上发文表示，这条巨蟒就是大亚族所称的蟒蛇王，在当地又被称为康卡鲁克，它的猎物为野猪、鹿和老虎等生物。另外，基金会也指出，这次见到的这种巨蟒的焦尸是极为罕见的情况。事实上，不久前在印尼的另一处森林火灾现场，也被发现了好几条蟒蛇被烧死的画面，两条大蛇和一旁的小蛇遗骸就直直地躺在地上，足以见得这些大火对于森林中的生物所产生的严重影响。